到点了，又来捡蛋来了。我非常的有先见之明，在我喂他们喂食的时候，他们没在窝里边，我把他那蛋捡了，要不然他真精英了，不好捡，捡了搁这里边。这4个非洲雁蛋，4个，1个鸡蛋，哟。这里边4个鸡蛋，又一个这大家伙。这两天这双黄蛋也不少啊，不少捡一天。看看他这有几个蛋。哎呀，趁他不注意。哎呦我的妈呀！去，滚，上边去。到撞坏了，看蛋撞坏了，趴窝他是这烦人呢。3个，这也撞坏，这也撞个鼻儿。非洲雁蛋是2个，鹅蛋是8个，鹅蛋是撞坏了1个呀，这也没事。这也撞坏了，撞坏1个鹅蛋，撞坏1个非洲雁蛋。这边还有一个大鹅趴窝。它这里蛋也不少呢，这是1、2、3、4，一共8个。大鹅光会叫唤，不会拧人，它的威胁性没有非洲雁那么大。你看，这个蛋大，这个一共8个，这里还有一个。这棚子里今天就是17个，这里是2个鹅蛋，19个了，这里边3个，不行，这手指头受伤了，疼。一下拿多了拿不下，这手指头使不上劲儿。19加5， 24个。刚才算错数了，咱这现在是22个鹅蛋，22。这里4个，这就是26个。这里是俩呀。28个，3个鸭蛋，3个，边上没有，这里边是5个，这白的这个大呀。这里边3个，这是几个？6个，鸭蛋，这里1个。这里边2个，还是这里多呀？看，13个，
一共13个。这有一个，这还一个，这里还有一个，这窝里边也都不少。这里今天也不少啊，这是10个鸭蛋。10个，这里3个，这里边也是10个，4个。7个，10个，这里边是8个，一个这上粘的，还有4个。哎，踩着的3个，今天鸭蛋不少啊，再加3个，这还有一个。再搁个鳖儿，搁了一个小鳖儿啊，完事儿了。鹅蛋28个，鸭蛋没数，也挺多，反正。这里边有鸡蛋，1个，这还一个，里边好像还有一个。你看这甲上这还一个，看有没有？给他垫这破衣服，他也不管用啊。寻思别让他们扒了蛋了，该扒了还是扒了。哎呀，真地吧，拽出来吧，3个。